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哈，这个表哈是甲跟乙呢两种冷气机的规格说明啊，其中呢这个 ER 值哈就是这个，能源效率的比率啊。哦，什么叫 ER 值呢 ？ER 值就是说我们那冷气机的话哈，要有输入的电功率嘛，输入电功率的话，然后将那个房间的热把它抽出去，那这个这个 ER 的值的话，就是所谓的那个冷房的能力啊。冷房能力就是说单位时间能够抽出多少热，啊除以什么呢？除以哈、哦、这个输进去的这个有效的功率，哦，你输进去有效功率哈、哦，有一些哈、哦、它会消耗在这个电路上，电路上那是没有用的。它这个功率哈是消耗在呢把这个热抽出去的，那个就所谓的额定的那个消耗功率啊，啊这两个的比值呢，就所谓的呢这个 ER 值，就是能源的什么呢，效率的比值啊，能源效率的比值，那么可以哈，把这两个值哈，把它读读看哈，会得到这个值，哦这是1600嘛，1600哈。除以呢这个720哈，这是2.22 啦，啊你看这个冷房能力哈，除以那个额定的消耗功率，哦这是2000啊，它除以多少呢？这个是880啊，880，这个等于多少呢？这是2.27啊，就是这个数值比上这个数值哈，就是所谓的那个效率啊。就是能源的使用效率的哈。好，根据表中资料呢，下列有关冷气机规格的叙述哈，何者正确？我们看看呢 ，A 选项，它总额定消耗电功率哈，额定消耗电功率哈，完全呢由额定电压哈与运转电流的乘积决定的，这个会比较小了，就是说额定的这个电压哈。它乘以那个运转电流，比如说我们这个把它乘乘看，这个110啊哈，110乘以呢6.7，这个什么呢？这个是我们的耗电的那个电功率，耗电的电功率并不等于呢你有效的运作功率，所以有效运作功率就是这些功率哈、哦，能够真正把什么呢？把热抽出去的功率，哦，这是110呢乘以多少？6.7，这个是737啊，哦，这个要比较大哦，比这个有效功率大一点哦，啊，有一些被消耗掉了。好，啊，这个消耗多少的话哈，就是要看什么呢？看这个功率因素。这个功率因素就是说，其中啊哈，这些功率其中有这么多的%哈，能够有效的利用哦，你把737呢乘以97.7。哦，737乘以多少呢？0.977哈，这个刚好是720了，720.0049，就刚好是这个了。我觉得你把这两个相乘以后，的话，再乘以呢功率因素的话，就得到呢你总额定的消耗功率。所以呢 ，A 选项这是错的。哦，这个并不等于呢额定功率了，哦，并不等于720。好，再来我们看看呢，这个 B 啊 ，B 选项啊 ，B 选项他说以公制哈，千焦耳哈，作为热量的单位哦，那 ER 值的数值会变大，这个对了哦 ，ER 值的单位就是说，那个就是说哈，就是这个除以这个嘛，那这个的话哈，它是单位是那个功率嘛。啊，这个单位是卡啊每小时嘛，那我现在这个卡把它换成什么呢？换成焦耳的话，就要变成要乘以4.2了，也就是 ER 值的话哈，你有卡变成焦耳的话，这个要把它乘以4.2了，也就变成2.22哈，啊乘以呢4.2，这样的话才会变成呢千焦耳啊那个瓦啊每小时这样子。所以的话，这个数值会变大哦，你就2.22的话乘以4.2，当然数值会变大。
所以 B 这个选项是对的。好，再我们看看 C 的话，他说 ER 值哈，指的是冷房能力呢与总额定消耗电功率比，这个对了。好，这个 ER 值的话是这个比上这个，所以这 C 这个选项也是对的。再我们看 D 啊 ，D 的话，他说就节约能源的观点而言的话，这个甲基种较乙基种为优。甲基种的话不对啊，甲基种只有 2.2， 也就是说你同样的额定功率的话哈，我能够呢抽出更多的热，那种基种是最好的啦。哇，这是 2.22， 这 2.27 嘛，这个比较大，也就是说这个比这个的数值哈越大越好。哦，就是代表什么？代表它你那个固定的额定的消耗功率的话，能够抽出呢更多的热量，所以呢应该是乙基种比较好了，所以 D 这个选项是错的。再我们看呢 E 这个选项，使用的保险丝啊哈，其电流规格哈必须大于呢这个启动电流，这个不是啦，这个要大于什么呢？大于这个运转电流啦。为什么不是啊？这个保险丝的话，它为什么会烧断呢？保险丝哈，它最主要是保护铜线的，保护铜线的话，不让它电线走火。那这个你这个电线走火的话，是原因什么？原因是说你这个什么呢？这个铜线的话过热，而且过热时间要够长。哦，就是说你单位时间放出来热的话哈，越多哦，然后你时间越长的话。这个什么呢？这个包漆就会烧坏掉，但是启动电流是一下子就没有了。虽然你电功率呢很大，但是的话你时间短的话，这样的话你产生的热的话呢就会比较小，所以它还是不会烧断的。就是说，它这个保险丝的规格就是说，你呢插在什么呢？插在这个125伏特的这个电压底下，然后的话哈，电流哈，不能超过15A，那这样就能够长期运作。所以长期运作的意思就是说哈，它能够呢一直运作下去的话，虽然它生成热，但热的话慢慢散掉，散掉以后这个保险丝还是不会烧断。哦，所以的话哈，这个的话哈。保险丝这个规格的话，这15A的话，就要看什么呀？看运转电流跟额定电压，这个相乘的话不能超过它。如果相乘超过它的话，你运转一段时间的话，这个保险丝它就烧断了。哦，就不是看什么呢？不是看启动电流了，因为这个启动电流是一下子就没有了嘛。我们是看运转电流。所以的话，他说使用的保险丝其电流规格哈。这个电流规格的话，必须大于启动电流，这是错的。这个电流规格的话，必须大于呢运转电流，哦，必须大于运转电流，而且这个还是125伏特的，125伏特的话哈，所以的话，你这个运转电流哈，稍微比它高一点的话哈，还不要紧。为什么？因为你那个这个哈，这个能够承受的电功率哈，电功率的话是多少呢？是125呢？乘以15了，125乘以15，所以的话，因为你这个电压的话比较小，这个东西哈，必须大于什么呢？必须大于这个110啊，110啊，啊乘以多少呢？乘以这个运转电流 I。哦，不过原则上讲的话，就是说你这个电流的话呢，不要超过它了，不要超过呢这个15A。所以我们看的是运转电流，哦，看的是运转电流，所以这个选项的话呢是错的，哦，不是看那个启动电流，是看运转电流。